我家在装修，这个房间的窗户面向轻轨和高架桥，直线距离大概50米，轻轨大概5分钟一趟，车流不断，噪音还是很大的。我单独做了一套窗户，配了6种不同配置的玻璃，基本上覆盖了消费者在购买窗户的时候常见的几种玻璃配置。我会挨个把它们装在窗户上，去录视频测声音，通过视频让各位尽量直观的听到2层玻璃和3层玻璃哪一个隔音效果更好，可以让我们在买窗户的时候有个大概参照。这个窗户做的是市面上比较主流的断桥铝70系列的瓶盖窗，就是最普通的瓶盖窗，没有现在流行的系统门窗的那些配置。窗户尺寸接近1.5米乘1.5米，窗户是一个圆弧顶。这种圆弧玻璃呢，生产周期比较长，特别是在现场反复拆装会很麻烦，影响效率。为了高效，也为了节省点成本，这个圆弧我就没有做玻璃，我特意买了几块保温板，把保温板裁成玻璃形状，贴了2层装在里边，这样既省钱又不用反复拆卸了，心思缜密。唯一没考虑到的一点就是这种保温板它不隔音。其实昨天我们2个人已经折腾一天了，从早上9点到下午4点，下午4点的时候才换到第4种配置。本来有一天黑前就能完事了，随着玻璃的配置越来越高，隔音越来越好，发现设备上的数值几乎没有太大变化，保温板上的声音却越来越大，我们才发现这个问题。那时候已经下午4点了，如果单独再去做上面的全套玻璃，又要等10天左右，我是真的没有时间等了，所以就试着在保温板上抹胶，室内室外2面涂上厚厚的一层胶，效果很明显，但是还是不如玻璃，影响整体的效果。没办法了，只能连夜让玻璃厂做出一块3波2腔的中空玻璃。为了让它的隔音效果更好，把昨天的2块保温板再贴在玻璃上，实际听了一下，效果确实不错，那就能继续重新开始了。来吧各位，这是一个在固定的环境、固定的尺寸、不同配置的玻璃的隔声对比。为了能跟我以前那条视频再做对比，我还会用 iPhone 12 mini 来拍摄。我们开始吧。现在是双层中空玻璃，就是市面上最常用的玻璃。室外1层，室内1层，中间是间隔铝条，规格是5+24+5，这是最常用的配置。它开着窗户是这样的一个声音，行，把它关上。效果我觉得挺好的，但是我能听得见路上车过减速带的声音。我不知道手机能不能录得到啊，能听得见，还能听得见车的声音。但这效果已经挺好了，我放往2米以外试试。哎，轻轨来了吧？别说话。仿佛区别不大。现在是双层中空玻璃，市面上最常用的一种配置。我现在离窗户2米，声音是这样的。来，关上。30以内，28左右，效果挺好的，但确实能听得见车的声音。好，就这。这是3波2腔中空玻璃，但是这个玻璃已经拆卸了，这已经看不出来了。3层玻璃，外边1层，中间1层，室内1层，3波2腔，这是最常用的了。现在是开着窗户的声音。来，这回你把它关上。这效果不也挺好吗？但是不知道是不是心理问题啊，还是觉得能听得见太噪。确实能听。能听得到哈。可能不是心理问题。
但是你要单看数字的话，其实效果还挺好的。好，3波2枪中空玻璃。现在是3波2枪中空玻璃，市面上非常常用的一种玻璃配置，特别是在北方特别常用。我现在离窗户2米远，现在是开窗状态。来，之后你关上。如果看数字的话，比刚才的，如果只看数字的话，比刚才的夹胶玻璃效果还好。从听感上来说，我不知道是不是心理问题，仿佛还能听见台噪，但是这个效果真的已经很好了。现在是距离窗户2米。好，现在是3波夹胶中空，3层玻璃，中空12毫米，室外夹胶，3波夹胶中空，开着窗户。来，关窗。开窗。好，就是这个效果。现在是4波双腔体，室外2层玻璃，中间1层，室内1层，一共4层玻璃，夹胶层在室外。现在是开着窗户的效果。现在是中午12点多，车流量比刚才大了。好，关上。还是跟刚才差不多，差不太多。现在是4波双夹胶单腔体，室外2层玻璃，室内2层玻璃，中空是12毫米。现在在过轻轨。来，关上。我不知道是不是心理问题啊，我能明显的感觉到比刚才外边车的声音小了，但是数字上好像变化并不大，有感觉吗？
仿佛是车的声音没有了。4波双夹胶单墙体中空，还是刚才的4波双夹胶单中空。我现在离窗户大概2米远。小心把它关上。我现在离窗户大概2米远，然后刚才的它是放在窗台上的，现在它离窗户2米远，是这样的一个效果。但是之前的几块玻璃都没有在这个距离试，实在没有精力再把它再拆装一遍了，就这吧，效果很明显。好了，各位，这就是几种玻璃的对比效果，希望可以在各位纠结选择某种玻璃的时候有个参考。但是这个对比实验肯定是不严谨也不科学的，因为这个现场条件和我的设备都没法检测每一块玻璃的准确隔声效果。还有就是这个房子现在是毛坯状态，别的几个窗户还是原来的老式推拉窗，我没有办法把这个房间完全隔绝出来，所以别的房间的噪音还是会传过来，还有室外的噪音也是没法控制的，隔音是个系统工程，所以这个现场条件是没有办法的，只能听视频的声音去对比，甚至噪声仪的数值参考意义都不大。我也很想自己得出更专业准确的数据，我特意咨询了建筑科学院的专业大佬，大佬表示这个想法很好，只需要建一个专业的隔声实验室，土建加上设备有个100万以上就够了。我考虑了1秒钟，我得卖房子，这没有必要，何况有很多专业的隔声实验室已经做了很多数据了，我这种野路子就做个简单的对比吧。如果有朋友需要一些专业的知识或者是实验数据，可以关注一个叫门窗万语的公众号，建筑科学院的专业大佬做的，折腾了2天总得有个结论吧。这张图是上海建筑科学院做的隔声数据，从图上我们可以看到不同的配置它们的隔声效果并没有太大的区别，也是因为看到这个实验结果我才去想自己试一下，因为这个结果和我个人的经验不太匹配。以我个人包括我的很多同行的从业经验都是多层夹胶玻璃的隔声效果就是更好，但是我们很多人包括我自己都没有像现在这样在同一个环境用不同的配置去对比去听，我实际听下来好像是没有太大的区别，这个结果有点颠覆以往的经验。如果以后有机会我还想再试一下，要有一个完全封闭的空间，固定的声音，能检测不同频段的设备，希望以后有机会吧。还有一点很明显，就是高配置的玻璃需要高配置的窗户去搭配，包括高标准的安装，这应该是一个整体工程，不能单单依靠玻璃。比如说刚才试的4波双夹胶，我可以很明显的听到从窗户边角缝隙里传进来的声音，甚至很明显的听到开启扇荷叶位置比把手这一侧的声音要更大。所以我的大概结论是，如果我们预算有限，又想要隔音尽量好，可以只升级玻璃，普通的窗户配3波2腔中空或者是3波夹胶中空。如果预算宽裕，尽量选择更好的窗户搭配更好的玻璃，这是个木桶效应，想要极端好的效果只升级玻璃是肯定不够的。这次我觉得是翻车了，仿佛并没有什么实际意义，希望以后有机会做好充足的准备再试试吧。好了各位，折腾2天，出点小意外受点小伤，希望对各位有点小帮助，别忘了3连转发走一波，拜拜。